我俩有个脚步啊！啊，这么神奇吗？我操！我这是我，我操！哑巴！你看，我就全身位，我走出去又能怎么样了？对吧？你还是打不过。嗯，自信，朋友，学着点。你也来挑战我吗？TP 打你们太欺负你们，这鱼苗全在你头上。咋玩啊，朋友？我是你，我真不想玩，作弊，不公平，主要是有点。顺爆，我就不躲，我站这儿行不行？我就站这儿。啊，骗你的，这不能真站着啊，危险。咋老能哭？一个杜佳丽，一个周淑怡，我操，老鸡巴哭。我操，这么装逼啊，朋友，看谁直播学的？是不是？他走位太不规范了，你看这个就很好打。是吧，真是，你看真是前面的人的问题，哈哈，打不中前面那个，前面那脚本，看后面这个一枪就巨倒，朋友们两枪就补了，是不是？哎，不是，我还吓死了，没有这个第二人出现，我还真以为是主播自己的问题呢，兄弟们。二我早就冲撞了，朋友们。哦，我就喜欢你们站着不动了，接着别动。哦，我操！谁在狙我？不让他推过来啊！作弊呢，马上你就封号，看着啊。哈喽黑弟。